2025年死磕这两个工具，过年也能开路虎。第一个 Yandex， 只需要上传一张图，就能找到这张图所对应的资源，不管是国内的电影还是国外的电视剧，各种你想不到的视频资源，你都可以在这里找到。第二个磁力熊，一款免费观影神器，这里收录了海量的高清电影资源，你想看的不想看的，在它这都能看到。界面干净整洁，还没有烦人的广告，无需等待即可高清播放，并且观影全程流畅不卡顿。工具我都整理好了，看主页低调学习。免费领取500加 AI 工具导航机。第一步点击我的头像，第二步点击头像下面第一个链接，第三步找到 AI 工具箱点直达。